哎，厨师长，你这干啥嘞？哎，我现在泡腐竹。腐竹，哎，多少钱一份嘞？腐竹烧肉是18啊，给我来一份啊，给来一份啊。啊，好嘞，这腐竹还需要泡，再慢等一下哈。好嘞，好嘞。哎，咱可以背一下就可以哈。那么把它背成段啊。来，咱用温水泡，快一点哈。也可以用凉水泡、温水泡都可以啊。好，2个小时到了哈。这个好的腐竹当中它没有芯儿的啊，全部泡开了。哎，大厂业当中没有加芯儿啊。这是客家头层手工腐竹哦，只取豆浆前3层。好，咱用肥肉、肥瘦相间的肉哈，炒出来比较香。好，几勺果子油？咱用1勺果子油哈，纯果子油，来煸肉。现在猪肉多少钱一斤了？现在猪肉10块，这么便宜啊？对，哎，煸肉会得发黄哈，哎，肉已经熟了啊。但是葱姜片煸锅，葱姜啊，葱姜蒜，一点生抽啊，还不能放多了。对，一点生抽就可以啊，不要放多了。倒入腐竹。哦。这腐竹颜色还挺好看的。对，来点鸡精、味精啊，一点盐，不要放多了啊。好，放入青红辣椒和芹菜啊，咱放点芹菜，比较它这个菜用芹菜炒，它出那个味儿啊。咱看厨师干多少年了？干32年了啊。蓝翔毕业的。对，蓝翔技校。蓝翔不是开挖掘机啊？蓝翔技校也有美容美发，还有厨师班、美容美发班都有啊。啊，就是用挖掘机炒菜有吗？啊，挖掘机炒菜是不可能的啊！你看厨师长炒菜的那个豆子像挖掘机吧？啊，哇！这腐竹炒肉属于咱传统鲁菜吗？对，传统鲁菜家常菜哈，这属于家常菜。这个腐竹泡2个小时以后，它柔软有弹性啊。你看，还真的嘞。来点灵魂小香油啊！这腐竹还可以怎么吃法？可以凉拌、红烧、炖火锅都可以啊。哦，好嘞。它的口感啥样的嘞？这口感嫩滑，有一点豆香味，特别好吃。哎，厨师长，为什么你选用这种腐竹嘞？它这个腐竹是配料特别干净，它只要有水和大豆，没有淀粉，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都没有啊。我得先吃个那个，口感怎么样？金火，不行我再吃个哈。加个酱油啊。下回再来叫我拿味儿哈，要不拿个烤排，要不拿个煎饼，行，一卷，金火。大爷给拿味儿。是吧？炒的口感都能好了。好吃吧？太好吃了。用五花肉炒的，厨师长给咱炒的腐竹啊，咱尝一尝。口感还挺好，嫩滑，很香。哎，厨师长，人家网友也想吃这腐竹怎么办？咱的视频左下角有链接，想买的话拍一下就可以。自己拍去呗。对。好嘞。